来自上海师范大学哲学教授、敦煌遗书专门研究学者方广昌、日本佛教大学教授松永之海，以及韩国、荷兰、意大利和台湾等国际学者，共同参与由佛光大学人文学院以及佛光山文教基金会主办第一届国际佛教大藏经学术研讨会。各界学者齐聚佛光大学，发表大藏经研究论文，促使大藏经研究逐渐成为国际学界关注的显学。我们主持人李教授，他目前在佛光大藏经当中，他负责史传部的编修工作。他说我们来办一次这样的一个研讨会，然后对我们编藏的工作能够再多一点学习，更多点因缘，所以我们有这一次的学术研讨会。我国第一部大藏经在全世界找到12卷的中国史料会诊机构，将大藏经仿古复印，在第一届国际佛教大藏经学术研讨会开幕仪式中，由中国学者方广昌代表捐赠给星云大师，并由研讨会召集人慈慧法师代表接受，让佛光山也能典藏这项珍贵的开宝遗珍。与会学者将针对各国研究大藏经的最新论文进行发表，从佛教大藏经的转修到大藏经的传播，以及西方学者研究大藏经的汉学领域，都让本次的学术研究相当具有深度与广度。雪穗新闻吴芷云、赖志庆、宜兰采访报道。